漫天华彩四溢的灯火，你驻足街中，人潮如织，可我只看得见你。十一郎倾慕我已久，可是我对他毫无兴趣。我教你。这心火一见真旧默，任岁月消磨。我就是出梦的时间，但你却对我毫无兴趣。是你吗？一边遗忘，一边平凡。我来了。如我前重生，唯愿你能得到拯救。我来了。陈耀群的心腹是一剑便致使他所谓命里万劫也不如此，此生死心都是他。若寻不到这半日，臣宁愿终生不娶。好吗？你说好吗？那就好。陈双双，与其卖力讨好那些对你藏有成见之人，不如索性对他人期待少些。跪下！那陈小不被人疼爱，我也不知如何爱你。臣宁今日就想问林将军一句话：我这人自幼倔强，不服从管教，更不会听你的话。这样的我，你还想娶吗？当然。在我眼里，你陈少商就是全都城最好的女人，她就是这全都城全天下最好最好。她天真果敢，敢爱敢恨，是天底下最能与我并肩同行之人。你胜此生非她不娶。所有跟孤臣一样有钱的人都付出代价。孤臣满朝枉死，一直是你心里的痛。无论是任何事情，我都会与你站在一起。我想和你一起分享大成得到的快乐。从此以后，我们白头偕老，生死一处。也只有你问我是否。我活得没有人烟气，但我与你一起时最有人烟气。